你看一眼我的头发，我们啊，我刚一上课他说，愁的头发都白了呀，全白了。看，操心操的，操全剧组的心，头发的心，操全剧组的心，头发的心。 不没事，我刚才听那个在里面的人说你受了重伤，现在哪里了？好了吗？超人。I like your 超人。好，刚明。帅哥，哎，一溜白怎么回事啊？操心吗？天天操心。对了，操全剧组的心，头发的心。然后肯定是睡前忘了泡脚。好好，你看戏就不多了。 金阳，看他不走，你要拦我。我要拦你，就是说他现在开始干坏事了嘛。然后我娘教我说，如果心爱的人活了怎么办？我娘不说亲他，亲他，说如果还不行，使劲亲他，欠亲。这一次我什么也不做，哪有人？我这。我给你挡，往后挡，我往下挡吧，往下挡。你挡啊！你到我肩上，你可以撑得下，没事，保护你。啊，还行。保镖真是啊，真是啊。哦，对，不是，他不是真实的问题，我刚反应过来，我的外套上面有那个刀。我不在乎，我不在乎，我不在乎。 哎，没事，这边来了啊！来两块，变成这样，你知道吗？来两块。别，哎，林鹤要给我撩头发，我这个刘海稍微往前走一点啊。我跟你讲，我现在没戴眼镜啊，我现在撩到你哪儿我都不知道。大哥，你我真看不清。耳朵也不行，现在眼睛。把那个眼睛。我现在看你是康复了。他说现在是啥桥段？还得你把我给抱起来。因为你不是说冷啊，我得问，要不我就回来。说你热吗？我俯下身也行。这咋演啊，导演？是你家的。冷。小张。冷啊！你先想想。护他一下，你给点力。重点。这咋抱啊？哥哥，你猜？我咋的？你快点试试让我使不上劲儿。我给你借点力。来啊！好，这样一抱，没怕我在。没冷了啊？抱得更紧点呗。他说冷吗？这段时间。 那个快点让这边显那么大，小太大了。送导演了。没人关心啊，这样啊，这样可以吗？对，好，来这样可以啊。打他的大那个王者之王。这个高空会误会，你们两个人拍完了，这镜头一定让他误会。我还稍微退你多好，快发射！这样吧，这样吧，这样。对。哎呦，那我们往这。就是甜甜别走，你的位置是死的，因为最后都要我。我的位置还是死的。都烫不着，你那个已经接戏了。对，接戏了，不能动了。我要走到那个。 龙哥，你的左手还帮我挡一下那个米波罗。好，对，米波罗，可以了，走了。导演，好，这说，我跟你说，我去。婚礼随机婚礼。我走在市场。是吗？好嘞，3位先起来一下，我在现场上面的位置。太危险了。 稍微可以稍微调整一下吧，调整一下位置和沉静。这个。完了。
打过来，打过来。开始，公子，给你家娘子来盏口灯吧。没有，这人好啊！来，多留多留。我看到你说的。对啊，我老的呀，Hello，帅哥，过了2年，现在在里头吃了。我也真巧，那个往后来一点。左手到安全，挨着墙。开始。怎么也得对面看。麻烦。随你吧，爱当冤大头，我也拦不过啊。还是很有爱心。我们跟超哥团队我们合作第3次，哇哦，3，很有安全感。真彩虹感。到。还好我减肥了，还好，体验感还不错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朝里牛牛，会绕道南，去是森林，咋是森林？这龙宫的这个驱邪破咒之术，怎么能挑点神呢？我臭死鬼了！牛王有黑炸！来，停。你这块上来谁这回事啊？绝了！好，收到收到。超龙老师也要跟那个横店有个专业的喷火的那个老师一样，对每个剧组邀请各种。过来来。然后还要选一个合适的。现在放心上词，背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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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的肩膀还是背着。来，修鹏准备拍吧，来。龙哥转点。摆段，一个摆段。你看到的。实际上，好，再来一个。给点风格。好，来了啊！来，准备啊！现在现在水管里面有了，来，来，这个没了，来，干啥呀？干嘛有？哎，让你可以美了吗？我去，来，对了的，搞错了，再来。好，停了。来，别贴，来，请贴。啊，别贴，来，咱送过来就行了，来。好，不错啊，那个，关宏，你来换一下位置，看一下高低。你看那个位置，两个位置都比一下，对。高楼，后边可以，要8万一点。高一点。关宏8万一点。
再低。我有这么低，好，差不多。我有这么低，高度，这高度，我有这么低。啊！哎呀，不比不知道啊，成龙啊！我要再加垫儿。哥，咱别贴在这儿了，你点击你不分你一切，我哪有有这么身高？点击你不分你一切。你是平底儿？身高咱上去。咱把词都不是。你看，来，还是同学们帮我这个词儿都给忘了，还是同学们帮我接不掉。给他，从哪直接是后光？对。我用的这个，这啥？这就是那个护环，但是它有加压了，那个薄，但你使劲一缠，而且这个很薄，你走时间长。这是我们2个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讲。矮子，非要说这3个字，我刚才脑子里，其实我们一点也不矮，但是我们跟我们剧组2个巨人，那2个巨人。蠢人，来烧我的猪绒花，差点把自己烧成个活碾子。好，哇！同样的，哎，这不是跟那个小胖一样的一个机位吗？对。前2天拍的时候，小可爱是可以进去。对，是不行，它是横着，林克是竖着。啊，那他要这样。对，你帮我往下，一撅吧。对。一下盖，然后盖啊。敢问蓝颜是做到了1、2、3，走。怎么样？还好吧？知道的还不少。必须。动不了了。还敢梦游吗？不敢了，不敢梦游了。啊！哎，放学了。再出来一个吧。进来看，就是。哎呀！你要不要再来一下？哎呦我天！我真的手有点呛，给我喝2杯啊，喝2杯。哎，怎么样？大清早的挺爽。那这样，让我这个同道中人陪我吃2口总行了吧？这兄弟，我支持你啊！你俩解不开了，这家笨呐！对不起。高大的，你真细心脏。上去。哎，对。行的。我回去抹点药就好。一下找不到那个。
真丑。谢了。这是个什么呀？还是我自己的。为啥？给你这个戴左手，来，我给你戴上。戴左手右手啊？哎，这没讲吧？没讲，没说。用戴左手好吗？有因为接左边的心脏更近，有因为接左边的心脏更近。哦，哎呀，好无聊啊你。铁哥啊，好无聊，我们感受不到啊，只要带上就行了。你是大铁，真小铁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小铁。他比我高那么多，我这哪有？不要，我觉得是吧？成了有点喜剧了，你懂吗？对，高我才这边不用，对，你肯定就把我就这样吧。对，不是，他说是用灵力，我灵对，力。默契，对我有，对，有灵。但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，你感觉很幼稚，感觉我都够不到他。而且那个力不够。打你，对，是啊，反正。先得在先情况30秒的啊，这情况啊。4秒06，第2秒就没有。真天天咋唱？没事吧？我们不是有豆腐块吗？你别躺，你不用躺。你其实我就躺一下吧。啊，哎，对，那怎么样？他也不行了。没事。那个单我就插在腰带里。反正不管怎么变出来就完了。安眼症表上随看个药哈啊，我一手扶他，一手拿药，一手摇血，没事，我就慢慢起来嘛。我说没事，就不用就支撑起来。你递给我还是因为我是？对吧？对啊。好，单身时间血配的单药效果就会来。待会儿如果有听见动静，我就不管这些了，我就过来拉他走了。这个就不听见管了。动静不管那些，然后这回一来一看，这儿有人。没有选择这样是吧？我正好收拾完巡演，很快嘛，叭一装，叭一听见，然后我拿着东西拉着他就走。那就这样就行。你这样，我们你龙都少主连这点能力都没有。大哥，走，加的，待会儿有没有事我？对。我前几天没跟他演，我不知道他是这样的。前面还得帅一点。哦，来，3、2、1，开始。看歌的。给我看我就会说是我。先走吧，还是先采访啊？走啊。咱们先顺一下后面的东西，咱们再看怎么做。对，这玩意儿打麻将谁跟谁都有话，知道吧？导演，我想跟他挨着做，因为一会儿我观察他的那些，他在吃，我有很多要新拍的闪回。行，我觉得我这个角度没事，咱们先试一下，看怎么舒服啊。你那个你就没事，你就过来。要不你们3个坐我旁边去，我这里没人还承认是吧？对，尝尝，拿肉。
我还没做到哪儿呢。离子顶住之后，把它拉出来，就螺旋就完开了。你坐过来都行啊。对你就是坐过来。对呀，这节奏多好。不用，我这时候不用，这时候我就那个什么。其实我觉得还是你这坐了，走回去的不是或者用。我们是这样，飞来，有点俗了。对呀，有点，我还不如现在这样。这时候我已经喝了点了，是吧？哎，这时候其实可以。可以。哎，这样为什么还要让我起来？这时候行。换一下。对，反正喝多了这种。哎呀，没伞，所以你过来就行了。你坐。太熟了，再加冬筷子吧。为何这个锅子一成我样啊？这叫鸳鸯锅，红汤爽口，菌汤。你们家那么有钱，你家不知道鸳鸯锅是啥？可能我们家没吃过火锅，感觉就是那边不流行吃鸳鸯锅。啊。底部要在这里滑的，对，难怪它刚才笑我。起步了，完了，闪开了，没人。导演，我都把剑投不出去。没关系，不用这么带劲了。开始。丢，谁说看你也得看他，你不就先开始这种吗？这个店最好能看一本。下个眼看分，没有他这个多少舌头也是来，就出去了，小心点。他的左边右转没关系，我说在这儿没穿过来。他因为他认你，不行就来，我这样拉出来一点，怕他就出去了。试一下。然后前进左手上去，左手上。他直接报好就直接开始了。往来弄啊！开始。好，停了。